他嚼完的甘蔗渣，我不舍得扔，放进嘴里细细尝。你明明也爱吃甘蔗，为什么要让给他呀？因为我爱他。他嚼完，我尝尝味就行了。我以为我的爱能换来他的真心，却没想到他其实只是把我当成追千金的跳板。美女，尝尝我的进口甘蔗汁儿。嗯，不错，和你一样甜。被爱遮住双眼的我，就这么一直被蒙在鼓里。陆帆，你干嘛呢？我同事吃甘蔗塞牙了，手拔不出来了，得用牙啊！完了，这里有鬼才信吧？哇，你好聪明啊，宝宝，我怎么都没想到。这女的真够傻。这什么？你怎么会和另一个女人躺在床上？你不是嫌夏天太热了吗？我特意找人给你定做了一个甘蔗皮凉席，这不得躺上去看看感觉？你看，睡得多香。宝宝，你好贴心啊！对不起，是我错怪你了。沉溺在爱情海洋里的我，计划着未来，而他却在计划着离开。宝宝，你看我涂这个身体乳，是不是越来越白了？而且清清爽爽的，一点都不黏腻。到时候穿上婚纱，我一定是最美丽的新娘。我们分手吧。你说什么？我马上就要嫁入豪门了，还得多谢你提供给我的甘蔗。我宝宝就爱我这口进口甘蔗汁儿。原来。你从来没有想过和我在一起，你这个负心汉，亏我还想把这个草莓味的甘蔗送给你当嫁妆。拿来吧你，我的甘蔗，反正你也不爱吃，留着给我宝宝榨汁儿去。我也爱吃啊。最终的我丢了爱情，也折了甘蔗，但保住了命。快来人啊，快来人啊，这有点人毒发身亡了，快来人啊。原来他抢走的根本不是草莓味的甘蔗，而是被林苞霉菌污染发生霉变的红心甘蔗，其产生了剧毒三碱硝基丙酸，短时间内就会引起呼吸衰竭。哦，原来这就是傻人有傻福啊。